一大早上被外面的暴雨声吵醒，推开窗户发现不好，充电线没有收，我就赶紧起床，我就自己动手做了个雨衣，先扣出2个袖子，再露出2个眼睛，这回可以出去了。外面的风好大呀，不知道能不能把充电线给浇坏了，这风实在太大了，赶紧把遮阳棚也收起来吧，防止被大风吹坏。没想到我做的雨衣还挺管用。好了，终于可以回到车里了。我发现呢，我真是个天才，这雨下的车里太冷了，还是快点躺在被窝里暖和暖和吧。今天就躺在房车里，哪也不去了。